Hello， 各位 homie， 我是 Howard， 欢迎收看旅游周记。我明天要去参加一个很酷的活动，它是苗栗举办的跑酷越野障碍赛。它这是第二届，它这次的举办场地跟去年一样，都是在那个飞牛牧场。那其实它有分两个赛制，一个是12公里跟3公里的部分。我自己体力欠佳啦，所以我只报名3公里，就去体验这样的状况。它在比赛前会寄一些制服给我们，来，我们来开箱一下。首先呢，噔噔，各位有看到吗？有那个春哥年跟摸彩券，有三公里组的好好秋，好好秋的我的号码就是0781，还不错，这个号码还不错。然后接下来是他送的很棒的东西，野餐垫，超棒的。因为我自己一直缺野餐垫，大家也知道我们会出去露营嘛，这个颜色。塑胶味我蛮喜欢的，运动毛巾，然后再拆给大家看运动毛巾，各位看，运动毛巾超酷的，还有一个主视觉的 logo 在上面。然后接下来重头戏来了，各位，重头戏是他在他的制服，他这是比赛的衣服，可以看到这个颜色蛮特别的，然后它是一个石虎的样子，知道吗？然后后面有个石虎的屁股。蛮屌的第二季，希望我明天参赛的时候能够顺利啦。OK， 那我们明天见了，拜。Hello， 各位后面们，早啊！我已经现在已经到了现场了。那蛮尴尬的是，我们在找我们是第几梯次的，因为它总共三公里组总共有四梯，然后每梯会有相差几分钟。那我们在官网找一些资料啊，或是简讯都没有收到，我们是第几批次了，现在都还在找。那今天人真的蛮多的，但是如果真的跑步要戴口罩的，就有点困扰。刚刚在找说要报到批次，看来这一场活动是不用特别报到的。那我们刚才有询问，就是服务台的部分，他是说，就是虽然总共有分批次，就是看你想要加入哪一个批次，因为我们毕竟体验版的是没有限时间，所以我们待会就是。等我们准备完之后，我们就开始直接开始进入正题。3 2 1，哈哈哈哈哈，差不多吧。不行，我累了。我也累了。口罩，口罩可以拉下来，没关系。我们现在已经到达第一个障碍赛点了。来，走过来。好，跨过去。好。好。来，换我。是时候展现真正的实力了。轻轻松松。终于要换你了，你后面都没有人了。我跟你讲，我是先让他们先在这里先休息推一下，待会儿就去追他们的速度了。我是还没发挥我的实力而已。来的，你要准备接球了。我觉得这个不是这样玩。那怎样？站上去推。加油！推粪桶不会把自己的身体弄上去吧？推粪桶最难的挑战，来，倒立翻过去，然后翻三圈。那你要先我
上送我去特殊班。开始。这边没有可以排队。你知道，这对于巨高症来说是一个非常艰难的挑战。重点是，居然还拿手机边的那边走。这里攀岩的障碍赛规则就是摸到红线就可以了。上，亲爱的，结束。来来来，很好哦，真的好难。我跟你讲，各位，发生一个很奇迹的事情。我们还在那边体验混的时候，你知道吗？那个十二公里组一二名已经过了，而且还有人在看兔兔。你看，我们这里多偷懒，大部分还在看兔兔。我严重怀疑这个障碍算是包含兔子这一关。没错，这个是一个很严重的障碍。喜欢兔子的人都会被吸过去，整个就被兔子吸过去，完全体无完肤啊！要记得带钱才可以买草。对，要自己带钱，真的要记得带钱才可以买草。太可爱了。嗨，我们到底是来跑步还是来逛动物的？对啊。这个障碍实在太难了，让我们停下脚步。可恶，大家被吸过去了。各位，如果要来参加障碍赛，真的要有心理准备。真的，因为你要被很多动物吸住，这是考验你心理的力量还有意志的时候。白永奎，他该不会该回就直接放鸭 BB 大游行出来给我们听？有可能。障碍中的障碍。有点心哎。耶。这也是障碍的一种吗？是补给哦，这补给啊，障碍哦，让你停下来喝水。那我去，还有提供运动饮料，然后糖果啊、饼干，小朋友比较爱，然后还有水果。就在跑的期间，需要补充一些热量的朋友们，中间可以补到了，只是在前面我们体验组的比较没有，然后到后面比较有。来，我们现在要参加的障碍就是拖轮胎，男生比较重吗？拖过去，对，男生的比较重。好，拖过去，让回来。OK。好，谢谢。什么感觉？轻轻松松，一只狗15公斤我都可以。现在就是最难的环节了。上上上。上天哪，好好玩哦！太好玩了！选手的障碍也是因为我们。耶！冲啊！爬不上去。走。好好好，爬不下去了，我就是你。爬不下去吗？好，我了。呜呼！卡住我。哦，来啊！是一起啊，我先下去了。下去吧。呜呼！大姐，这边很大溜滑梯耶。换我了是吧？上了。各位观众。好，你录啊。等一下哦。呜呼！呜呼！蹦一下，你真大声了。欢乐时光总是过得特别快，大人不管到什么年纪要溜滑梯都很开心。可以哦，小黑子，好，来下一关。这样子吗？还好这么高。再低，整个趴下去。哎呦哎呦！啊，跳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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哦，什么感觉？掉了。哦，这有障碍的感觉。有障碍的感觉。
我们要完赛了。一小时十二分。一小时十二分钟。三公里。好，我这不是三，不是一个小时而已啊。耶、yeah, ，完赛了。耶、yeah, ，很值得哎，好值得哦，店主都有，完赛了，呀、yeah,，Ladies and Gentlemen， 我们终于完成我们的三公里第一场赛事，现在我们在等阿伟他们赶快过来了，恭喜完赛，恭喜完赛，哇，哇，什么感觉？好，接下来第一场，怎么多？很累吧？爽吗？爽吗？我的第二名，脚很酸吗？很酸，很酸，很酸，很痒吗？手？刚开始会痒，我现在蛮痒的。后面还好，后面还好。刚那个血液开始加速的时候会痒。恭喜啊，完赛证明啊！我靠，第一名是我们的，这个还蛮有。对啊，我们是同牌。我也有。今天的活动就到这边结束了。我们三公里完赛其实算是比较亲子的，沿路呢有一些小动物可以喂，障碍了一种，然后也有一些有趣的一些充气啊，还有一些体重啊，那个所有的过程都算是一种体验了。今天的主要的主角还是12公里，因为我们没有直接参与，所以我们没有办法直接状况。12公里参赛在这里，阿伟今天12公里怎么样？觉得上坡蛮累的，平还好啦，上坡都用走的。你上坡都用走的？对，因为毕竟它真的是山区啦，还是有差。OK， 如果喜欢这个频道的朋友们，欢迎帮我订阅、分享，并且开启小铃铛。我们一直致力于户外活动啦，希望我们下次可以参加更多元的活动。OK， 那今天影片到这边了，爱你们，拜。多参与这种活动。对啊，比较瘦啊。当初还不情愿的人。是谁？是谁不情愿嘛？是谁？是你吧？是我。